你说他为什么没有讲宣董呢？是因为内心还是觉得郭董是第一名，他是那种太上皇的感觉吗？因为很简单嘛，我们就可以知道说，他连政见发表会就是端出他跟那个郭董的合照来。 然后还有他前几天非常忘情的喊说我会达成郭董的心愿，所以我相信郭董在他心中还是第一啦。但是你知道，除了第一以外，还是会有第二、第三啊，第二、第三也是很重要嘛，对不对？好，所以我们说郭董也是大老板嘛，也不可能出来跟你说 no， 你不要再提我的名字了。但是国民党到底在这一出是要演什么戏呢？好，包括了新竹市的副议长于邦彦。 于邦彦是谁呢？他是林根人后援会的总会长，居然在脸书上面直接倒戈了，倒戈偏向转向了高虹安，到底怎么一回事呢？我们带您快来看。 国民党新竹市副议长，同时也是林根人后援会长于邦彦，21日晚间在脸书上 po 文，说国民党候选人林根人误信谄媚之人，为了下架民进党，直接要求支持者集中选票，力挺民众党的高虹安。于邦彦副议长是我的议会同事，但对于他昨天表达的立场，不但让支持者痛心和费解，也给对手分化我们的机会，我在此表达遗憾。 在这一段时间，许多的政治领域的前辈对于虹安的这些支持，我们都非常的感谢。我们也希望大家能够真的努力的判断一下，到底什么样才是对新竹最好的未来。自家人阵前倒戈，早就有迹象。19日高虹安的造势大会，于邦彦带着里长到场力挺，就已经让蓝营支持者出现反弹声浪。有人在脸书上呛下于邦彦出卖自家人，负面声量大起，甚至要求国民党用党纪处理。 我们不管多辛苦、多困难，绝对不会放弃任何一位同志。首先，他会用党纪来开闸啊，因为毕竟他是支持民众党。好，我已经再一次强调，对于任何个案啊，我们都是尊重考纪会的处理。蓝营胳膊往外弯，内讧频传，民进党沈慧虹也批于邦彦只为政治和利益考量。于邦彦副议长，在之前其实是无党籍。那在上一届的时候呢，他们为了正副议长的选举，最后加入了国民党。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整个的政治过程跟整个利益交换的过程，无非就是政治的交换跟利益的结合。新竹市长选战三卡都，国民党似乎提前跛脚，投票剩不到1周，各阵营只能独自拼搏，拼到最后。三立新闻综合报道。 好，这个阵前倒戈哦，没有想到居然出现在国民党在新竹的情况。我们要请教一川哥，让大家说也太难看了吧？你看副议长于邦彦，好，他现在哦，他说他不是国民党籍的嘛，因为他这一次特别挂无党籍出来选，也就是干嘛呢？选前我要押宝嘛，押哪一边呢？好，现在脸书上面最新 po 文说，因为呢这个林根人呢，为人虽然很老实，但是误信部分谄媚之人，决策的时候出现严重的问题跟错误，所以呢把林根人的饼越做越小，处处树敌，误中敌计。 反而成了绿营的打手啊，所以林根人现在是绿营打手就对了。不管如何，讲了这么多，要干嘛呢？就是要转向高虹安了嘛。我唔捌看过台湾选举选到这比屁的，真的是国民党。我们来看这个阵容啊，林根人竞选总部的荣誉主委林正哲支持高虹安，总部的主委支持高虹安，后援会的会长支持高虹安，国民党新竹市党部的主委支持高虹安。 前立委支持高虹安，前市长支持高虹安，议员支持高虹安，这拢是国民党的支持高虹安。你这跋歹叫就对啦。你即摆讲提名了，当丢包，人讲啥物？讲这是政治歪，这是政治歪，这伊拢带转去处理啦。啊，后头厝的袂讲话吗？大某后头厝袂讲话吗？大某的后头厝拢笑的，拢空的就对啊，拢互恁安尼母就对啊。 政治上吼，大家要结盟会使，选举登记进前来结盟，吼，就是讲较早你上台北市，交这柯文哲第一道选举的是民进党拢无提名，啊，这个民进党家己去甲选民解说讲，这道要支持谁？你毋是呢？你是讲提名落去安尼，你著交苗栗共款啊。你敢知影苗栗即摆国民党提名迄个市长叫县长叫啥名？大家拢袂记啦，迄叫谢福宏，你知影？即摆规个。 苗栗的国民党诶，除了刘正宏以外，拢挺总统进。朱立伦，你嘛想过无效啊吧？你是无效，还是假，还是安怎？你是甲大家拢装笑对？我搁要请问一下，你要来等于甲恁的里民、甲恁的选民讲，我跟你讲吼，这道咱无要挺林根人，咱拢支持高虹安，因为吼袂当互沈慧虹当选，这个话你敢讲会出来？
这基站就是后头厝啦吼，这后头厝的无避免我甲xử理了。你安尼盘歹搅，这甲选报嘛有关系的，这甲无收营养汤。我顶下讲过啊，选举选到尾啊，咱敢袂瘾选，放弃选。后援会总会会长，甲资源拢炸去地方呀，主委也去，荣誉主委也去，全部拢去。啊，朱立伦个无讲话啊，大家拢嘛敢去啊。啊，这就收营养汤啊。这敢免办。这敢毋是免办。我讲哦，选举这种的上卑鄙就是这种的，就是讲刚提名。啊，佮讲丢包，啊，即摆佮甲选民讲，啊，为着要下架民进党，国民党，你若要下架民进党，你爱甲高虹安的支持者讲爱支持林耕仁，国民党你若要下架民进党，你爱甲支持者讲，卖投高虹安，高虹安当选会叫人掠去关所以要支持林耕仁，这个较稳，这个袂去用掠去关你比国民党的还像国民党，国民党现在都没有这样讲了。糟糕闹鬼哇，对吧？朱立伦你嘛无效啦，你这真正。朱立伦，你若好打了对啦，你即摆出来讲，讲为了下架民进党，国民党绝不支持高虹安，全力支持林耕仁，因为高虹安选了会去用掠去关，全力支持林耕仁，安尼才有办法下架民进党。好，但朱立伦就讲了，我们要下架民进党，然后呢，给 get 点嘛，后面这句话怎么没有像一川哥讲的那么猛呢？好，我们要请教17姐哦，因为你看看哦，不管是刚刚那个一头拉骨啦，好，这个于邦彦呐，许秀瑞现在还是没表态哦，而且许秀瑞那个时候还是他叫林耕仁出来选的哦，还有谁呢？杨文科、林维洲，你看那天礼拜6的时候啊，就立刻来跟这个谁高虹安合体了，而且还是在宣董支持的工程师这个球场来合体哦。不止如此呢，前几天不是许秀瑞议长吗？抛出了这个赖贴文啊，也说林耕仁啊政治敏感度不够啊，所以呢因为这样子啊，我们要错失良机啊，所以林耕仁呢是把自己玩死了。虽然许秀瑞说这个赖是假的啦，不是啦。但是你看到啊，那天林耕仁的造势大会，大家都没有出现啊，对，出现，对，所以我觉得。林耕仁被弄出来被国民党这些人说啊，我们绝对支持，然后提了他之后，然后现在丢包丢有够难看，我觉得对林耕仁来说是极大的羞辱国民党整个是靠到高虹安旁边去然后林耕仁多感人呢，他还在许秀瑞的脸书下面留言，就是说谢谢你的指教啦，他会持续努力。这个是吞下去是不是？对，他就吞下去，然后他今天还po了一个影片，他就在那边拜票，他就说。不管外界如何，林耕仁还是持续的努力。哇，天哪，我觉得实在是太感人了。他的同志是这样子对待他直接跑去支持他的对手但是林耕仁还是苦干实干的说我会持续的努力。但是他这样子的态度，其实对于很多蓝营的基层来说是有效果的，因为今天你看已经包括联合报啦、中国时报已经连出了好几篇，就是说，蓝营基层自己也感到有一些怪，就是说那个基层炸锅、基层反弹，就觉得不对啊！本国民党的确是有人呐，那为什么现在所有这些国民党的头人，通通都靠到敌营去了呢？然后就放任自己的同志在那边孤军奋战，然后呢？整个蓝营靠过去高虹安那边之后，高虹安有事没事还要再回踩国民党一下子笑人家是死亡之握啦，一下子说那个里长名单弄出来，那也不是我，那你们国民党的那个弄给我的，也就是说支持人家还要被人家踩，所以蓝营基层现在看起来是有一些爆炸，所以国民党的这些新竹的议员，其实今天超过半数就出来觉得。不对，应该要回过头去挺林耕仁，然后所以看起来这些议员因为自己他们也要选举嘛，然后某种程度也是给于邦彦下马威，因为于邦彦如果这个是有意要继续争取这个副议长的话，那你难道不需要国民党议员的支持吗？那如果你现在这样子搞我们国民党的话，那国民党的这些议员接下来还要支持你去当副议长吗？更何况，我觉得蓝营的基层他们应该有意识到说，一旦新竹被白营拿走，你觉得白营会留一口残羹剩菜给你吗？柯文哲是要选2024的人他好不容易攻下了新竹这个据点，又是他的故乡，你觉得他会留一口肉给你国民党吗？不会，想太美了。柯文哲说，垃圾不分蓝绿，所以这国民党的笨蛇，那我民众党的做新竹市长国民党的。
连一嘴嘛袂见到恁啦，你拢笨死啦！垃圾不分蓝绿，这是柯文哲讲的。对你学的实在是太像了，所以我觉得国民党内部一定也会意识到这件事啦。你一旦给了白银，你再也拿不回来了啦。那何苦要制造自己未来的麻烦，为人作嫁，任人踩踏？所以现在看起来国民党的新竹基层是有整个大反弹炸锅。所以我觉得哇，新竹真的是超富戏剧效果。中选会也才刚公布新竹的这个选举人数啦，45万啦，45万牵动2300万人的目光，我真是觉得新竹这次以小博大成功。好，不过大家也说呢，你看于邦彦现在都发这个文章，那你看朱立伦过去都一直没有很直接来挺林耕仁哦，那这一次会不会直接来挺吗？也没有哦，我们就来看一下，朱立伦在今天就表示，他共同目标还是下架民进党哦，这一个台词不晓得已经听几次了，他说不管多辛苦多困难，绝对不会放弃任何一位同志，但是林耕仁摆明就是被放弃了嘛。好，这个林正哲说什么呢？针对于于邦彦的转向，林耕仁没有任何怨言，也没有口出恶言。你怎么知道他心里面没有在骂脏话呢？好，不是这样子。但是我们要请教一下文琦哦，因为你怎么样看这个国民党在新竹这一局哦？你看哦，后援会长带头倒戈，那林耕仁说我暂时不发表意见，我没有办法发表意见啊。我朱立伦都说了，我唯一是要下架民进党啊，其他的我都没关系啊。我觉得林耕仁表现的真的很好嘛，就是他已经讲说战士要死在这个沙场上，这种马革裹尸气豪壮，所以我们大家真的都很挺他。可是我要回应一下川哥，其实政治就是简单讲，没有永远的敌人，也没有永远的利益嘛，就只有永恒的利益。所以你看看现在潘孟安跟这个周春米不是挺何春美国民党的，我的意思说这是很正常，尤其当时候的所谓的政治外遇去支持柯文哲，都亦复如此。可是我要强调，政治这种事情不能走到最后没有人性，所以你来看朱立伦、许修睿跟这个所谓于邦彦，我简单的解释，于邦彦他要知道，我当然觉得他们很糟糕啊。于邦彦，我觉得人在江湖飘啦，哪有不挨刀啦？这终究是要还的。你看他今天写的2点，就脸书上，第一点当然是骂民进党，我先撇开不评论民进党的部分，因为大家都知道。第二个，对不起，如果你真的觉得总部内部有这么多问题，你是给那用纯沙细缸，你敢发言吗？你都没讲话吗？不是，我觉得这是他要会长，你早就应该讲话了。他要知道，对，所以他要讲话，所以他今天讲这句话，基本上我觉得说服力不足。接下来许修睿跟于邦彦的关系，大家都知道他们是新连线，虽然这次都用无党籍。我讲现在对许修睿来讲，于邦彦就是一个测试剂、风向球，他试试看，因为他们想说，押宝看看。所以我这里一定要提醒我们许修睿，你身为议长，你不要忘记你的过去。你当时候在3个月前的时候，你把大家救抓，咱若无支持林耕仁，安怎，我的一定嘛不爱走。但是真正最应该负责的人是谁？我跟大家报告，就是你们刚才一直提到的朱立伦。真歹势哈，你是朱线，不是说下架民进党不对，也不是说下架民进党不可以。但是如果你的真心的想法是这样的话，你要开大门走大路，说因为今天是怎么样，你要对林耕仁跟林耕仁的后面人有一个交代。如果你的目标是1+1大于2，要把民进党赶下台，不是不可以，可是你要有够小，你要讲清楚、说明白，否则人家会觉得，奇怪，你那东西啊，若有似无，讲到了，好像说我们的目标就是下架民进党，可是林耕仁眼看被放生、被休耕、被停耕。我觉得这对林耕仁是非常不好的。而且朱立伦要不进啊，感觉起来这一局是你们自己布的啊，你们自己解决啊。对，所以我说站在后面呢。所以其实我跟大家，我最担心的一件事情虽然我以前是党工，我们很怕一件事情，就突然有一天他说，恁大家拢讲我的路线不对，但是我拢选赢啊。可是事实上他的路线错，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包含所谓的苗栗事件，都是检验朱立伦他的一个领导的魄力跟风格。你说丢给考纪会，当然由下而上照程序走，可是这件事情所有的蓝营都在看。所以我说许修睿乃至于于邦彦他们之间的一个关系，他们不管测试风向球也罢，许修睿终究也要对他的行为做出最后的一个判断。所以我觉得这一局最重要的一个人还是在朱立伦的身上，你真的要说清楚讲明白，不要想要刀切豆腐。两面光。好，所以朱立伦要怎么样很直接的动作明白呢？就是党纪处分嘛。但我们来看一下他们说什么呢？国民党是党部呢，却已经2次呢，因为包括这个于邦彦还有陈启源呢，2个人倒戈了嘛。但是2个人都是以无党籍的竞选为理由呢，所以他们就说了，下礼拜1将会请示党中央。为什么他们是无党籍呢？他们以前是国民党呢，怎么这一次要选议员的时候就变成无党籍呢？请教晃哥。
押宝嘛，我选前就开始押宝了，我选后再来押一次宝。好，我们就来看一下，王丹就说了，这一次新竹市国民党选的怎么样呢？选举的中心思想就是仇恨，只是为了要下架民进党嘛，其他我就没有关系了。那你们自己有提名人呢，你们会不会太夸张了一点？政治外遇，新竹人真的啦，你们看到这一局，国民党的支持者他们可以接受吗？的确，因为这是新竹市议会一个在全国各县市议会里面一个非常特殊的生态。就新竹市议会无党籍其实人蛮多的，那他们这个无党籍呢，12民进党，12国民党啊。12民进党，12国民党，我可以变色变来变去。他可以选择策略合作的对象，垃圾不分颜色。讲好听一点叫灵活啦，哈，讲难听一点就是没有中心思想哈。不过我先讲一下，因为我昨天才从屏东回来，所以刚刚文琪讲那个潘孟安、周春雨让何春来站台那个事情，其实跟新竹市这状况完全不一样，两者无法类比。第一个，那个影片可能遭到变造，现在屏东县党部还在调查。第二件事情。何春来是要选县议员，而且他跟以前潘孟安是同事。那周春米是要选县长。你如果周春米现在看起来当选几率很高嘛，那你当选县长之后，你是不是需要县议员的帮忙？不管他是哪一个政党都一样。但是新竹这个是市长只有一个，他不是多席次的选举，就是讲难听点，就是你死我活的选举嘛。就是你高虹安当选，今天就没有林耕仁的机会了嘛。所以。国民党当然我知道政治可以合作嘛，可是刚刚奕川讲得很好啊，合作是在提名前要合作嘛，提名后不叫合作那个叫做利益算计，那个叫做交换。我觉得朱立伦这个角色就最有趣了，朱立伦你就是人的熬掏出，你这个做爸爸的人看到林耕仁自己这个女儿，被原配给抛弃，原配把小三带回家，你还跟这个女儿讲啊，没关系啦，反正这个小三反正娶回来就娶回来了嘛，我看这还不赖啦，不安内了你就委屈一点好了，你变小三，这个变后带回来这个小三变原配，可以这样吗？今天朱立伦是最好的机会出来讲话说我们全力支持林耕仁，但是朱立伦讲了什么？下架民进党。那意思是说高虹安或林耕仁都可以，就对，就是这个意思嘛。其实我跟你讲，我昨天虽然没有喝酒，但是我做到一个梦，梦到传出一个阴谋论。就如果林耕仁真的机会很低的话，不如支持高虹安当选，交换条件是提名一个国民党籍的副市长。等到高虹安被停职的时候，找副市长代理啊，反正只要不是民进党就好啊。所以他们也算到了，可能高虹安会被停职这一个，反正我再找一个副市长来接任，也还是我们国民党的，赢了吗？是啊。但是我提醒你，依照地方制度法，虽然这个市长有建议权，但是最后指定代理是内政部指派。对啊，内政部还是民进党在执政。你觉得你们的如意算盘，如果假设真的有这样的如意算盘，你觉得会得逞吗？而且要补选啊。对啊。所以国民党千算万算没有算到这一个吗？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你政党合作我都不反对啦。民进党2016年在台北市内湖南港也是跟黄珊珊合作啊，当时也是跟所有的支持者讲清楚啊，说我们这一次就策略上我们支持黄珊珊，他不是说我提名之后我才把自己提名的人抛弃掉。你如果真的这样干的话，现在看起来于邦彦是已经正式表态了啦，那许修睿大概没表态，大概心痒难耐了，咬一半。他有点心瓜的紧啊他在想说，我现在该怎么办？但是我觉得一个政党其实输赢是另外一回事，但是一个政党你要有你的党魂跟你的党格。请问中国国民党你在新竹市的党格是什么？记不记得黄健平曾经在我们节目中讲过，他说如果在这种情况之下，国民党输掉新竹市的话，未来10年国民党别想执政。我真的很同意他讲这句话。因为你这样基层会垮掉国民党基层会觉得说那所以你党提名是假的就对了，那以后下一届请问谁要争取党提名啊？党提名很辛苦我还要初选初选要花一笔钱，然后大选再花一笔钱，那既然你提名之后可以不算数，那以后大家就不要提名了嘛，就反正自己参选就好了。那你看连议员们他们就看不起国民党了嘛，要不然那个时候要选的时候，怎么这些议员都挂无党籍，我就挂国民党籍就好了嘛。而且你别忘了林耕仁是谁推出来的？是新竹市议会国民党团大家票选最高第1名，大家全力支持林耕仁请问于邦彦你是不是国民党团？你是结果你现在把人家骗上床了，然后说我不爱你了，可以这样吗？这渣男也没有这么渣吧？所以我觉得这时候如果国民党你不对于邦彦做出党纪处分的话，我觉得整个在新竹的基层会垮掉。而且我觉得更不合理的是，他们还踹了林耕仁一脚，说你们变成了反绿，好像变成支持绿的人士，把林耕仁变成是好像
变成帮民进党说话的感觉。林耕仁为什么要帮民进党？难道林耕仁自己不想当选吗？他很想当选啊！而且你说得好，林耕仁昨天其实他在于邦彦那个脸书留言，我可以理解他，因为身为一个候选人，你这个时候不能出恶言，尤其对自己同志，你这时候出恶言你就输了，所以你只能假装很有风度去祝福他高票当选。事实上，我觉得林耕仁现在心里一定圈圈叉叉嘛，对不对？这个时候你能叫他怎么办？可是你国民党中央今天还好是国民党的新竹市议会党团有出来讲话哦，这算算给林耕仁送暖。可是我觉得国民党中央。你不能只这样讲你不能说要下架民进党。我们当然知道，这政党竞争的原则，你当然希望民进党不要当选，这个我完全可以理解。可是手段手法要正当啊！你今天如果说为了下架民进党，可以用违反政党政治的这种原理，这所谓的责任政治，去支持高虹安，然后去暗地里搞弃保，请问将来如果高虹安当选了，他做得好算谁的？算民众党还算国民党的？那他做不好的时候又算谁的？到时候就没有人负责，没有一个政党会负责因为大家可以互相推卸责任嘛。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党中央应该有个表态。可是我对朱立伦领导党中央我是非常失望。所以晃哥，你有没有觉得，像包括实习姐说的，就一些议员站出来了，这是不是有点是，哎呀，好啦，反正倒数4天了，我们来怂一样啊，我们也有一些人来表态嘛，那是真的挺真的还是挺假的呢？我觉得这个事情没有那么简单，因为每个议员的选区的选民结构不一样，有些议员选区的选民结构可能真的是蓝大于绿，而且是深蓝。那这个选区的这个议员呢，他就必须要坚定支持林耕仁。因为如果不这样的话，搞不好议员自己都有落选。那如果这个选区呢，可能每一个选区的状况不是一样，所以每个议员会有不同的考虑。可是每个议员的考虑，他必须在不违反党的这个党格跟党魂这个前提之下嘛。你今天党中央没有表态，你当然有议员各自挥洒的空间啊。你今天如果再不表态，我跟你讲，搞不好选前一天许修睿就说，就站在高虹安的台上说我支持高虹安。的一句话啦，刚才我们讲到补选，对不对？各位要想想看，国民党真的那么笨吗？或许补选是他们要的。你们去想一想，因为你要常常另类思考、逆向思考。补选的时候就回到蓝绿对决哦。我就把挺立林检，我也该挺你的时候挺你，因为那个基本盘最后有可能会不会回到林正哲的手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他的说法。所以各位不要小看，就刚才实习讲的，这个新竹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地方。如果真的说1年以后，就是不是内政部说了算，要重新补选的话，到底对谁有利？所以国民党就是用补选换大选就对了，可以这样子。不是我的意思说，政治没有永远的这个敌人跟朋友，就只有永恒的利益。所以你们要用这样的角度去看政治。国民党把新竹市的选民当什么？对啊，你把新竹市的选民当工具吗？当政党投票的部队吗？大选我放弃，然后我再全力拼补选。这不叫政治权谋，这也不叫利益交换，这个你在羞辱你的选民呢。你既然提名就要全力拼嘛，拼输了战就战死在沙场上。林耕仁前天不是在讲吗？他现在选择就是即使战事也要战死在沙场上。如果你们候选人有这种决心，为什么你的后勤部队把军火把粮食送给敌营呢？你叫前线的部队怎么打仗呢？这就是当时候支持柯文爱丢看参戏，后来没想到会变这样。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呢，针对这个于邦彦呢，现在呢转向了高虹安，谁很生气？黄珊珊很生气哦。为什么要生气呢？是不是引发了很多人的弃保传言呢？台北市长选战呢这一战也很精彩，包括了陈时中今天启动了车扫要来扫街，包括副总统赖清德呢，还有前副总统陈建仁也一起来合体了。那蒋万安呢今天也来车扫喽，两个人还很恰巧的都在同一区，我们带你一块来看。前副总统陈建仁化身麦克风手，卯足全力助选陈时中。车上的、路边的、楼上的市民挥手比赞，还有抢着拍照的。陈时中台北市车队扫街第一站从北投出发，连扫3天，要跑遍北市12区，启动的誓师大会，还有神秘嘉宾副总统赖清德现身力挺。最好的台北市长啊，一定要有国际交流合作的经验，也要有全国性的行政经验，也能够为这个城市的发来提出非常好的政策蓝图，符合这3个重要条件的候选人就是陈时中。台北12区全体陈时中。赖
赖清德用行动展现支持，要证明陈时中不止英系相挺，前后任副总统合体拉台拼选战。但随着投票倒数，候选人攻防更猛烈。卫福部长薛瑞元提及疫苗前客说，蒋万反击民进党，蓝营还要陈时中切割薛瑞元，永远就是指鹿为马，颠倒是非，硬凹到底，到底是泼粪还是有所本？要说清楚，想要欺瞒民众。最后几天我一再呼吁都没有产生效果哈，那蒋委这边不断就是欧北倒欧北妹啊那哈，这不是一个正常。我一再讲，如果是指的是购买疫苗的事情，我们非常感谢。可是有一些在奇奇怪怪的一些的单位，尤其是在团员都从国外来的这些单位。陈时中再一次强调，事情清楚说明，也不会让对手称心如意。毕竟靠恶意攻击选举，并非市民乐见。三选刘维婷、朱素君台北报道。好，这选战倒数4天了，可以看到台北市长选战也是一场激战哦，包括了黄珊珊，很难得看到黄珊珊这么样的生气，为什么呢？因为很多人跑去问他新竹选情的事情，说于邦彦倒戈力挺高虹安，那黄珊珊现在大骂说不要再传无聊的事情，那为什么黄珊珊会这么样的生气呢？我们要请教一下朗东，他干嘛那么生气啊？没错，因为黄珊珊自从这个造势呢跟陈时中的造势场一比之后，哇，那个声势只有1/10不到，那有一些民众他可能之前呢对于呢这整个题还没做决定嘛，还在摇摆当中。他看到黄珊珊这样的一个声势的话，当然觉得这个珊珊好像选情不是很妙哦，整体上面的气势确实是往下走哦。第二个其实很关键影响是说，我有去问过一些比较会去投第三势力或是民众党的人啊，他们最近都有一个倾向，就是不谈政治。因为高虹安的效应呢，使得他们对于整个第三势力或对于柯文哲非常非常失望，所以他们采取的态度当然不是说去挺国民党或者民进党，而是他是干脆当作没这回事，当作没有投票这件事情。而这些是属于黄珊珊的一个铁票，换言之说，黄珊珊同时遇到了陆战跟空战双重的一个夹击，因此他如果会遇到一个弃保上面的焦虑感的话，这不是任何人主动去发起。这个是来自于民间基层上面，他自主性去思考，是说，如果他的当选机会是比较小的时候，那到底应该让谁当选比较好？这时候呢，这个其实卫部长薛瑞元呢，他去丢出说这样的一个疫苗采购这个事情，我觉得是非常震撼的一个消息啦，因为他是从卫福部的角度去认证，那当然他是以官员的角度去认证这个消息是具有一定的可信度嘛。过去都是国民党，他常常会无的放矢，丢很多的谣言啊，说然后呢，甚至帮黄珊珊也会说呢，陈时中都是谋财害命什么的，然后在网络上对面乱传啊。抹黑说阿中部长什么挡疫苗干嘛的，那我们不管怎么解释，其实都是会有人相信。可是接下来呢，这卫福部长他其实举出很多这些实际上面的数据去证明是这样的一个疫苗前个说，而且不只是疫苗前个，还包含你记不记得国民党他这个14县市还有7县市曾经同意要做普筛。结果最近呢，发现呢是说呢，中国他那边就一直做普筛，然后都是中国自己的厂商占据他们 GDP 2.3%。意思是说呢，一堆中国的一些企业背后可能还有共产党投资器，他就做那些试筛筛剂的。曾经一度在2020年的这个时候，有一堆县市长都想要进来，这是事实。包含的是说疫苗这件事情啊，柯文哲他在录节目的时候，去年的时候啊，他就有去讲是说什么很多人跟他兜售疫苗啊，然后呢这个数量是10万剂，所以人家就觉得说，你是不是故弄玄虚？你真的买得到吗？市政府那时候还发声明说真的有这件事情，所以说这所谓的国际上有人在兜售疫苗。甚至在兜售疫苗过程当中，是不是有所谓的回扣，让那些疫苗的这些中介者啊，从买方卖方之间会抽成？这件事情当然就是呢，会有党人财路的这个问题。因此这个消息一出来之后，原本蓝营这些人啊，很喜欢莫名其妙提告啊，去告陈时中啊，告薛瑞元。这件事情出来，他们反而就没有再告还在人在那边跳针说这是抹黑还是干嘛的。但我觉得对于选情影响最大的还不是疫情本身而是在于是说最近因为整个解封了之后，甚至在考虑户外都可以不戴口罩。那至少很多人都担心关心的问题是说，我们现在是要出国了，这机票很难买啊之类，所以大家心情变得是越来越愉快。而在这过程当中呢，蒋万安因为他过去提到的矽谷律师，结果被发现说是打杂经验，他们那个自己医疗委员会来说这是个底层经验，因为他一开始打杂，后来都是处理中资，那些中资还变成后来都被美国下架。那这件事情，蒋万安那边的做法说你又抹红干嘛其实这件事情，曹兴诚董事长他逻辑就很清楚，这个不是说你是不是抹红的问题，而是你前面讲说你是新创矽谷，后面还发现是说你是半打杂，然后半去做处理中国的这些企业的事之后，
他面对到一个是个假经验的问题，因为很多原本会去支持蒋万安的一个群众，他们的家人啊、家属或者是小孩是在美国留学念书的，他们知道真正的美国经验是什么。一比较之下，就发现说蒋万安他诚信出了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这一连串的攻防下来的话，其实这个疫苗前客在很多人心中就开始发酵，发现说陈时中有这么讨人厌吗？他真的做得那么差吗？还是说他因为挡了很多人去卖普筛、卖快筛的这些利润，他挡了很多前客去卖疫苗的利润，所以才被抹黑成这样？这个问题会在台北市的选举持续的发酵。好，我们要请教一川哥，因为包括简书培呢，就在脸书上面 po 文说，到底是谁听信前客，差点编了28亿元的疫苗预算呢？就是柯文哲啊！所以蒋万安现在到底要骂谁呢？怎么会骂陈时中呢？陈时中是帮忙挡住疫苗前客的这个人啊，不能为了选举欧北恭维哦。但我们要请教一川哥，因为你看到现在黄珊珊，她紧张了什么呢？听到弃保，她就跳起来了，可能外溢事件呢，会让她觉得有点影响。包括她现在骂蒋万安啊，靠血统啊党政上位。那你看蒋万安呢，就要批评什么呢？就要再批评疫苗，就要再批评陈时中。好，包括说什么呢？薛瑞元说了，仇恨值呢挡了疫苗前客的财路。那蒋万安就轰啦，怎么疫苗前客说陈时中现在就直接讲了，你可是得欧北岛嘛，欧北妹嘛，怎么为了不该骂的事情而骂呢？我们2年多前，将近3年前啊，全世界都接到同一张考卷，就大家开始写考卷。那当然疫苗、口罩都是这个过程中大家遇到的这个课题。那台湾当时没有自己的疫苗，所以都要进口很多的疫苗。各位还记得吗？2年多以前，哪一个牌子的疫苗最好？各位还记得吗？所有大家对哪一个牌子疫苗最好的消息来源、资料来源都是哪里？都是媒体。有人说那个很好，有人说那个打了会怎样？这都谁说的？这种卖药的人讲的啦。所以一开始讲 AZ 做好，到尾讲莫德纳做好，到尾说 BNT 辉瑞，所有的资讯都上讲的，都药商讲的，都药厂讲的。我们每个人的知识来源都是这个。后来台湾开始去发展，各位不止高端呢，台湾还有另外一个叫联雅，各位记得吗？好嘛，一个美国的台湾人吼，去遐用一个联雅，后来联雅无成功，到尾无试验成功。疫苗是最后的这个战略物资，等于讲要在基本上疫情有控制掉的，不要谁自己的国家拥有自己的疫苗这一种的。好，我即摆刚刚讲就是讲，这个蒋万安这道选举对头到尾，就是咧讲陈时中的疫苗。蒋万安有讲出其他的物件。批评陈时中嘛，无就这条尔，伊就这条要甲陈时中拍到死。问题是，你甲陈时中这条拍死，你都无要讲台北市名字，你嘛无讲出陈时中其他的代志，然后从头到尾就要弄到陈时中就因为疫苗，因为防疫。各位，我们在防疫在全球的表现里头，除了没有开放国门，分数被打得很低以外，咱其他分数拢足悬的啦。过去咱去年有看到什么一个排行榜，咱台湾排做后边，是因为咱国门没开放，国门没开放，保护了多少的国人？咱今麦惊讲哦，我们现在才在讲说，如果12月不用戴口罩，大家拢做紧张讲，哇，那会不会疫情再来？等于讲这一个每一个决策，对卫福部来说，对国家来说，每一个决策，当然都是一个风险。陈时中他当时做了什么决策，进了什么疫苗，然后这个口罩的禁令，然后去追踪每一个人的足迹，这件事情，陈时中当然要负责。但是全世界每个人都在写考卷，但是结果证明，陈时中是对的，我们的防疫中心这个指挥中心是对的，国家的决定是对的。那对黄珊珊来说，黄珊珊现在选到最后各位看他的整个，因为刚才挂口罩，大家看不到。好，他现在口罩把它拿下来之后，你发现这个黄珊珊的那种眼神跟表情也是充满了怨。但是说，我刚一类人设人设也整个被崩坏，你知道吗？我以前去看这个黄珊珊的这个照片或者是影片，我个人嘛感觉伊古锥，我定下讲这个话的时阵拢有边人甲我讲黄珊珊对古锥，我就是感觉伊古锥啊，人看起来嘛，现在很和善。可是各位看最后这1-2个月，整个黄珊珊的那种脸色，已经整个都扭曲，就他的心中太多的这一种怨，选举选到最后一礼拜，看好选人的面色了，知道这个人有希望无希望。黄珊珊所有的演讲，现在面对媒体的询问，都已经展现出一种被放弃的这个感觉。伊当然刚刚讲，人刚刚问讲，高虹安的新竹的代志，伊讲我没空管新竹了。民众党现在已经落到这种地步。
柯文哲去帮高虹安站台，去帮黄珊珊站台的时候，各位有没有注意看？柯文哲的金句不见了，柯文哲的慷慨激昂不见了。压一支旗啊，柯文哲、高虹安嘛压一支，高虹安只遐北一女业余旗队会搞做欢喜的，柯文哲点点一支都要压，好像在等时间到。就整个民众党现在的士气整个溃散啊。那黄珊珊现在已经走到剩下最后几天，我看也可以谁嘛都没去啊哈。那反而是这个现在蒋万安跟陈时中战斗力还是很高昂啊，所以最后的这个鹿死谁手啊，大概市民自己去决定了。好，所以稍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三方布局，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蓝白现在要打台北市长选战，难道是猛刷仇恨值吗？我们来看一下，包括了蒋万安，包括了柯文哲，我们要请教晃哥，因为包括柯文哲就呛陈时中说，你对市政完全不懂的人在那边批评柯文哲以前什么身份？他是医生你看他对市政懂吗？好，结果到最后变成什么样子了呢？中间有那么多人来帮助他，但他不懂得珍惜嘛。现在就有一篇特报就说了，他根本就是把太阳花偷偷换成了罂粟花，那结果会是如何呢？对，如果讲说对市政的娴熟度哈，那柯文哲在2014年的时候其实也不懂，而且呢，陈时中也许对市政也不懂，可是如果论行政经验，陈时中比柯文哲丰富太多，因为他毕竟做了这么多年的卫福部长，以前也当过卫生署副署长，所以行政经验是没有问题的哈。那柯文哲这几年的转变呢，其实今天这个吴昆玉，这以前亲民党的前文宣部主任吴昆玉哈，他写说把太阳花变成罂粟花，他讲了，他其中点名点了2个人嘛。一个是柯文哲，另外一个就是可能礼拜天他跟我一样，看到黄国昌站在黄珊珊的台子上，觉得有点被惊吓到啊，惊吓指数100，到现在还没有复原过来啊。那好，那个不重要，我们就不谈他了啊。我来谈柯文哲，就柯文哲这几年的变化。其实我今天看到我的好朋友林玉慧，他因为脸书会跳出那个历史上的景点嘛，他就很不幸的跳出一张他当年帮柯文哲主持这个造势活动的照片，那是活动前他拍了一张照片哦。我想很多人，我们身边很多朋友都有这样的经验。那柯文哲的变，其实让很多人是觉得很讶异。好，那其实吴昆玉这篇文章，它的重点是点到说，柯文哲你老是把智商157挂在嘴边，好像自己很行。但是当你把当年2014年帮你打选举的那些幕僚，还有你当市长之后第一批的那些最优秀政务官全部抽离掉之后，其实现在的柯文哲他是乏善可陈的。柯文哲在这几年当台北市长，唯一可以拿出来的政绩是什么？他把正气桥引道给拆了。大家知道那是谁的建议吗？那就是沈惠虹的建议。你知道台北市现在颇受好评的 U-Bike 是谁的建议吗？也是沈惠虹的建议。所以你把这些都抽掉之后，请问柯文哲你还剩下什么？打倒蓝绿的高墙，刚刚讲的垃圾不分蓝绿，柯文哲你还记得这句话是谁帮你想出来的吗？那不是你自己想出来的。包括在2014年他跟连胜文的辩论里面，他去回答我为什么讲那连胜文当时受枪伤的时候在台大医院，柯文哲出来讲说我是墨绿，他去回答那一段话是谁帮你想出来的？柯文哲你都忘了吗？你智商那么高，你应该都记得。可是这些人当时帮你去包装也好，去铺陈也好，去帮你论述也好，他们并没有要求一官半职，他们其实只有一个目的，就是希望如同当礼拜六、礼拜天大游行的时候，蔡英文跟陈时中在台上其实都有讲到一句话，因为他们最后是在市府广场，他说当时在那个场地8年前差不多这个时间，当时很多人是希望台北有新政治的，但是很多人失望了。那同样道理，这8年后，其实很多人当时是很后悔投给柯文哲，所以我觉得这个政治的变化真的就是，蛮快的啦，就没有人想到柯文哲8年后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好，现在有机会他可以重来一遍。那柯文哲当然他有他很多的政治盘算，甚至还有人跟我讲说，柯文哲12月25号离开台北市长之后，如果高虹安当选，搞不好他去新竹市当副市长也不一定哦。当然是开玩笑了啊。太好，我刚刚睁大了眼睛，对，就万一高虹安被停职，柯文哲又变新竹市长了，法律没有规定不可以啊，对不对？对，这搞不好他真的这样干也不一定。当然是开玩笑。也就是说，你今天的柯文哲从当时太阳花，我再提醒大家一下，太阳花学运的最大的目的是什么？除了抗共保台之外，
其实太阳花所传达的一个精神是，当时对马政府执政，从2008到2014那6年所有不满的累积。好，柯文哲承受了这个光环。太阳花不是因柯文哲而起，柯文哲你运气好，你承受到这个光环，但是很可惜的是，你没有去继承太阳花的精神，而反而现在照吴昆玉的说法，变成了罂粟花，罂粟花就是做鸦片的原料嘛。所以我觉得柯文哲这一次的这8年的执政哦，其实我觉得对台湾的政治长远来讲，它会让很多比较没有这个政党倾向的中间选民哦，对于第三势力开始会画上一个非常大的问号，他们会开始怀疑第三势力到可能只有前面是第三势力，但是到后来变成的另外一个你们所厌恶的蓝绿的另外一种势力，不管你称它白色或任何势力也好，所以这一次的选举，我觉得对于民众党来讲，对柯文哲来讲当然很重要，因为这是他2024年的敲门砖。可是对所有的选民来讲，应该要看得更清楚，也就是说，当这个当年所谓的新政治，所谓的素人。当他拿到权力之后，其实他腐败的速度比国民党跟民进党都来要快。好，所以陈时中讲了一句话，这次让大家觉得相当感动哦。你必须要赢得2022才能守住2024。但现在蓝白呢，已经开始出现了很多算计哦，包括他们的党主席已经开始想着遥远的2024了吗？所以也不管2022了吗？我们要请教时齐姐哦，包括黄珊珊，她这一次呢开始来邀蒋万安很平庸，还酸他，你是要对号入座吗？好，包括针对了倒戈事件，他也非常非常的敏感。为什么要这样的敏感呢？是不是因为朱立伦跟柯文哲呢充满了一些双层的算计，这背后已经算到2024了吗？的确感受得出来，就是说新竹跟台北对于白银的这个算计，弃保是唯一他们可能蓝白之间可能可以获胜的唯一方式了。因为单打独斗，其实不管是对黄珊安、对于高虹安，或者是对这个蒋万安什么等等来说，其实都没有那个胜的把握。那所以之前就不断的在流传啊，新竹和台北啦，蓝白合作啦，弃保啦，现在嗅起来这个味道的确是越来越浓了。也就是说，对于柯文哲之前所谓的新政治，结果仍然是进入了一个政治算计，可以作为一个暗盘交易这样子的所谓新政治。新政治怎么走成这样？我也觉得实在是太神奇了，而且。白色力量其实它在短短的这几年当中，已经展现出一种蓝绿都不敢做的最黑暗的那个样貌。其实白银完全接收。举一个例子，你有看过涉贪之人在台上请贪污之人帮他站台的吗？你觉得国民党敢做出来吗？是贪污保证吗？但是高虹安做了，教学相长。对，就是说，哇，你好惊讶，说，不是当年是要蓝绿都垃圾，打破高墙，创立一个这个公益的、透明的、公开透明的新政治吗？结果展现出来的白色力量新政治是涉贪之人请贪污之人站台，这个真的是连蓝绿没有人敢做得出来的，但是白银做出来了。我觉得那个是。让这些当年寄希望于新政治的人失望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所以吴昆玉讲的对，就是说太阳花精神人在，但是人不对了。而柯文哲当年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时机点，他承接起了这么多的选票，但是他的确让多数的人都失望了。而让大家都失望之后呢，现在他竟然说他要选2024，所以因为他要选2024，所以之间的跟政党之间的交换就基于我的战略目标是在2024，那这个朱立伦他的目标也在2024，所以两个人都要2024的状况底下，当中就可以进行县市首长的这个政党之间的合作交换。那我觉得丢脸了，太难看了啦。要合作 OK 啦。你不能在提名后啦，大家都讲过了。提名之后，那个叫做搓圆仔啦，那个叫做乱交换的暗盘啦。政治不是要透明吗？政治不是要公开吗？不是要清清白白吗？结果你现在做成什么样子？所以我会觉得他伤了这一整代年轻人的心。当初多少年轻人支持你柯文哲，结果现在最脏的就是你，比蓝还脏，比绿也脏。
好，但是对朱立伦来讲哦，如果这个充满算计，这背后对自己有利益的话，他可能也不 care 啊。因为我们来看一下这篇报道，就说现在传出呢，朱立伦呢早就已经着手规划2024的总统初选时程了，而且预计在2023农历年后启动，也就是呢选完差不多100天之后啦，好，4月的春节前后就会完成了。我们要请教文琦哦，因为现在说呢，为什么那么快呢？名不正言不顺嘛，也不利整合嘛。为了就是要卡喉，所以现在真的朱立伦已经在盘算到2024，所以一些弃保啊什么他都不管了。我想他想说他要不要卡喉，我不晓得啦哈，因为在他心里面，那个是他内心里面那一只小鹿或小禽种嘛。但是他事实上，我觉得没有他想的那么简单的，以为说这样子哦，他就好像说今晚我老龙中酸牙，所以就一定万众归心，就是说他拱他一个太阳，这样是想太多了。但是我要回应一下，为什么说台湾的政治会搞成这样？你说啊，之后很黑箱啊，怎么样？可是各位，对不起，我刚才讲，我一直强调一件，政治大家不要形而上，把它泛道德化，因为政治就最龌龊的，就是一门朱高正讲的骗人的一个事业。否则你如果真的讲腐化的速度，各位想想看，李远哲是怎么样评价我们蔡英文的？当时有太阳花金人反对的就是黑箱作业，可是后来我们的3+11洪仲丘，现在不是全部都被黑箱？你真的要讲说哇，怎么现在白银的人哇，怎么跟蓝绿不分颜色？白银怎么会请一个范正中一个贪污的人？举金，我请教你，对，我觉得或许范正中真的有问题，他们要检讨。那现在还有一个贪污犯是被定验的啊，还是有一些案子啊。陈水扁现在还在主持节目，还在外面啪啪走啊。你刚刚自己也讲了，国民党这次真的是选得很难看嘛。我们在谈这些事情的时候，一定要回到一个原始点，怎么样让台湾人民获得最大的利益？否则去谈一些形而上的哇，别人怎么样啊，别人都不好，只有我最好。事实上，我们现在因为凡走过必留下痕迹，网络世界一 Google， 哇，一看就有。尤其刚刚提到的所谓的这个，我看川哥哇，捍卫这个疫苗。对不起，我只举2个实例就好了。你要讲疫苗，当时候的这个台湾勇士，那到底呢港购100万，就最后剩30万人。我也不要再讲今天邱淑媞的那些陈北哲讲的话的时候，我们的蔡英文政府，包含彭博社，乃至于泰杂志在讲的时候。我说，我们都不要说见不得别人好，就是说谈政治，我们都希望能够透明公开。因此，今天你刚才讲的，朱立伦不管做什么样的决定，对不起，照游戏规则来，不要以为说选赢的，但是亦复如此，这用在其他的政党都是这样，因为大家现在都在看。我觉得台湾人的悲哀就在于，我们一下被这个党骗，一下被那个党骗，现在要的新政治。我觉得这一次或许重新组也是一个检验点，是不是除了台北是一个伟大的城市，对人民无情以外，我觉得我们可以继续看下去。好，所以你看看现在国民党是不是还充满了仇恨呢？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看一下桃园市长的选战呢，一样也是非常精彩，现在非常的焦灼。我们就来看一下郑运鹏呢冲票跟时间来赛跑，张善政呢现在要整合南北票仓。好，我们要请教奕川哥哦，因为你看啊，很多人说啊，如果朱立伦呢想要敲开2024的大门，其实桃园是很关键的一战，但是郑文灿这边全数灌给郑运鹏，这个气也是非常的旺哦。是的，郑文灿这8年在桃园啊，蓝绿通吃，南桃园、北桃园、客家原住民。这一个新住民，所有的族群他通通都照顾。桃园有13个区，郑文灿每天的行程赶，忙。这次跟郑运鹏在一起，他们2个搭配的方式是2个就连在一起。好，这个13区跑透透。虽然人家说这个郑运鹏啊，因为他原来选区在龟山芦竹，在比较北桃园靠近桃园区这个地方，可是因为有郑文灿的加持啊。所以整个声势现在就慢慢在上升。各位知道桃园这几年多了20万的人口，20万的人口几乎都是台北、新北飘过去的，有一些是竹科飘到桃园的，这些族群的这个都非常的年轻哦。那这里的这一个年轻族群多，各位知道这里的空屋率很低耶？为什么？因为住进来的都是小家庭，这里的房子都卖2房1厅、3房2厅的，所以这些年轻的族群刚好跟郑运鹏现在整个诉求是一致的。张善政本来有一个很好的机会哦，因为就是说你要叫郑文灿的这个全部移给郑运鹏有点困难，可是因为张善政表现得更烂，张善政在桃园什么事都没做然后他提的那个政策什么从桃园
什么前进从桃园开始，我真的完全搞不清楚。解决交通问题就是大家少开车，少开车。对，这个我完全搞不清楚。就不要开哦。张善政到底在讲什么？张善政还科技人呢，他完全没有提说桃园怎么升格，用科技，用桃园航空城，用这样的一个科技的治理来治理桃园，盖符合这个桃园新的这些年轻人口的馈靠。张善政也没有张善政每天就跟着这些传统的国民党的这些议员，就等于爱拿拉舌。各位知道张善政的体态啊，一个走路的体态就是一个教授，就是安尼呢，嗨，然后呢就是一路睥睥睨，你知道睥睨的讲用来看大家，然后就是就是安尼就是安尼，就他那种亲近的这种跟人民亲近的这种感觉差很多。那至少郑运鹏他选过这个立委，当过立委，他知道跟人民，所以即使郑文灿的票没办法全部移转给郑运鹏，这是实话。可是因为张善政更烂呢，那所以朱立伦就更担心。可是朱立伦一讨厌，今嘛嘛无票啊。朱立伦你是新店苗栗母家呢，你来讨厌，人可看得起你吗？就说朱立伦，你说你要守住桃园，桃园这条跟你朱立伦无关呢，因为无人要听你的话嘛。只要国民党对一个选区要听你的，拢无人听你的。所以这一场最后呢，还是会回到郑文灿政绩的这一个检验。那郑文灿的政绩。你去讨厌南门就对啦，上面动的拢赶快，就是对这里的人来说，你讲米大海山大，但系讲到郑文灿来讲，我这个市长做认真呢，我什么代志拢会处理到做熟悉的，所以这样的一个检验下来，加上国民党提的张善政老态龙钟，提不出新的政策，又没有那种科技人的这一种高度，就会让这里的选民啊，最后在选举上啊，他们还是会选择比较年轻的这个候选人。好，我们要请教朗东因为你看，连标题都写着决战北桃竹，为什么呢？因为北桃竹对朱立伦要敲2024来讲，真的是非常重要。那你看如果他真的计划百日卡侯，这卡侯计划可以成功吗？这个其实比较是亲侯的那边阵营放出来的啦。朱立伦他会不会这么做还不知道，可是侯友宜阵营呢，我听到一些跑国民党线的一些朋友就会讲到说，他非常侯友宜那边非常担心说朱立伦他说这次选得不错。马上呢就宣布要启动了这个总统初选，但侯友宜又不好意思马上出来参加初选，所以这样就会产生一个卡侯效应。侯友宜那边如意算盘是说，就算朱立伦选得好也希望拖到呢明年6、7月之后，让侯友宜可以喘个息，假装一下他有在做新北市。要不然我100天就绕跑了，要不然怎么办呢？就很难看。这个其实是侯阵营透过媒体去发这个啦，所以这不完全是朱立伦他本身的一个表态。那当然，朱立伦这边国民党很多人已经是个摩拳磨刀霍，准备要把他斗下来。台北输战朱立伦的，桃园输战朱立伦的，任何地方输，基本上都会找到一个理由把朱立伦往下拉。那但是我们觉得回归到市政的角度来讲桃园这一局其实对桃园市民很重要。我整个2019年租房子都住在龙潭，那很高兴说今天看到是说经济部副长陈荣金他就讲到说，台积电的1奈米接下来会去落脚龙潭这件事情这个当然对于整个桃园的发展是一个强竞争，因为会创造上万个高薪的就业机会，是非常扎实的。那这件事情怎么去产生？其实你去看到郑文灿怎么做，2018年10月的时候，他就在做竹科的龙潭园区在桃园，在做第2期，相关的这些交通的这个建设，那时候都在跑，所以到后续这个第2期做的不错，我们刚刚讲到的1奈米。其实是要第3期，也是去年的这个时候开始在跑，所以郑文灿是一个默默在做事那整个在桃园的绿线，其实在进度上面也做得非常的快。那你看到说像台中，如果说交通局长还是一川哥在当的话，蓝线已经过了啦，就是被卢轩这边乱改那边路线，还搞到那边有的没了嘛。所以其实各位乡亲在选了这个首长的时候，真认真去思考，你到底选的是一个在重大交通建设跟产业投资上面有在做事的人，还是选一个会跟地方利益结合的人？好，所以我们大家刚刚差点喊了一川哥动手，不是开玩笑选就对了。好，不过呢，当然桃园这一局呢，可以说是非常的重要。